不走不走。魏无羡缩了缩肩膀，我们进去吧，外面冷。蓝忘机一听魏无羡不走了，似乎开心了不少，拉着魏无羡就往屋里走。蓝副总，您醉了吗？魏无羡边走边确认道。没有。蓝忘机一口否认，喝醉的人才不会承认自己醉了。两人拉拉扯扯，好不容易开门、开灯、换鞋，最后一起坐在沙发。魏无羡想给蓝忘机倒杯水，刚一起身又被蓝忘机拽回沙发，是铁了心不让魏无羡离开半步。好幼稚啊，蓝副总，跟平时正正经经的模样判若两人，简直像个小孩一样。既然如此，干坐着也无聊，不如陪他玩一玩。蓝副总，这是几呀？魏无羡伸出2根指头在蓝忘机面前晃了晃。蓝忘机看着魏无羡，认真思考了一下，伸出手把2根手指紧紧握在手中。不说就算了。魏无羡佯装生气，不玩了。蓝忘机连忙说。嘿嘿，魏无羡忽然起了别的心思，蓝副总以前喝过酒没？没有。为什么不喝？家规不让。魏无羡心想，真古板，十足的蓝老头作风。那蓝副总谈过恋爱没有？没有。哦，喜欢过什么人没有？魏无羡略微吃惊。有。哦，魏无羡忍不住偷笑，原来蓝副总也不总是不食人间烟火吗？他很想再套一下，能得到蓝副总垂青的是哪家千金，但又觉得这个话题实在太过隐私，有些东西自己还不是不知道比较好。与其探究上司的感情生活，不如问问对方对自己工作有什么意见，下次多多改进，说不定还会给他涨工资。蓝副总，我是谁？魏无羡指着自己笑眯眯地问。魏婴。魏婴如何？魏无羡忽然觉得心跳加快，好紧张。蓝忘机认真看着魏无羡的眼睛，一字一句道：我的。啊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魏无羡连忙解释。见魏无羡否认，蓝忘机脸色一变，拽着魏无羡往自己方向拉了过去。魏无羡毫无防备跌到对方怀里，瞬间被一阵好闻的檀香味包裹住。蓝副总，魏无羡面红耳赤，心脏扑通扑通跳得厉害。我的。蓝忘机抱着魏无羡又说了一遍，语气很不开心。是你的，是你的，我是你秘书吗？魏无羡安抚道，我是问蓝副总，你觉得我这个人怎么样？蓝忘机放开魏无羡，但双手仍紧紧握住对方肩膀，看向魏无羡的神情从没如此认真温柔。低沉磁性的嗓音缓缓传来，你特别好，对我这么满意？魏无羡觉得脸上烧得厉害，一时间不知道怎么回答。自己工作明明还做得不够好，蓝副总还这样表扬自己，看来以后要加倍努力才能回报蓝副总的信任。魏无羡一肚子感动的话刚到嘴边，正要开口，只见蓝忘机忽然放开魏无羡，直接躺在了沙发。11点，睡觉。蓝家令人发指的作息习惯发挥作用了。哎，去卧室睡觉啊，蓝副总。魏无羡赶紧去扶已经闭上眼睛的蓝忘机，这里睡觉会感冒的。魏无羡的声音仿佛提醒了蓝忘机。他坐起来，二话不说一把抱住魏无羡，再次躺回沙发。我这样怎么睡？魏无羡趴在蓝忘机胸口，挣脱不得。睡觉。蓝忘机收紧双臂，满足地睡着了。第二天，蓝副总办公室，罗清扬很自觉地将文件放到蓝副总桌上，无论是走路还是关门，都没有发出半点声音。蓝忘机手里拿着文件，眼神却忍不住往沙发上看。昨晚一夜无眠的魏秘书在清理蓝副总过期文件时，终于忍不住靠在沙发上睡着了。蓝忘机轻轻将魏无羡的腿放到沙发，又拿来毛毯给他盖上。虽然想不起昨晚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但早上醒来时看到被紧紧箍在怀里红着眼睛满脸委屈的魏秘书，蓝忘机已经猜到个大半。魏秘书辛苦了。魏秘书生病了。半夜高热直接烧到39.9度，去急诊检查了半天，结果是流感。魏无羡仔细回想了一下，貌似是去云深电子被传染的。那天开会时候，一个项目负责人有些咳嗽，说是流感刚好。他倒是好了，可还有传染性。其他人都没事，但魏无羡最近睡眠不好，估计免疫力有所下降，被病毒趁虚而入了。
魏无羡回到家时，都是凌晨2点了。他吃了药睡觉，准备第2天请假。但蓝副总这个点在睡觉，他也不想请假，都要起个早，便打开手机给蓝副总发了消息，就沉沉睡去了。后半夜，退烧药效过后，体温又开始回升。魏无羡隐隐约约感觉有些头痛，极不舒服，但又醒不过来，忍不住在被子里蜷成一团，正难受着，好像有人拿起毛巾帮他擦拭额头，凉凉的很舒服。魏无羡忍不住哼哼2声，无意识地叫了一声二哥哥，歪着脸还往毛巾的方向蹭了蹭，像只十分满足的小奶猫。擦拭的动作明显顿了一下。魏无羡是在一阵鲜粥的香味中醒来的，他睁开眼睛，厨房里果然有动静。第一反应是藏色来看他了，因为他给老妈说过自家备用钥匙就在门前脚垫下方，他要是不在的话，藏色也能顺利进屋。